百年含笑。在乡间的庭院，一个老人带我去看一棵百年的含笑花。他说那是他的父亲亲手栽植的。那百年含笑的高大使我大吃一惊，因为我们平常看到的含笑花只有几尺高，百年的含笑花竟有两三丈高。更令人惊奇的是，那棵高大的含笑花朵开得密密麻麻，香气之盛有如一座香水工厂，方圆几尺的地上都被洁白的含笑花瓣铺满了。我想到小时候家里种的几棵含笑，盛开的时候我最喜欢摘一些放在铅笔盒，放在书包，放在口袋里，走到哪里就香到哪里。含笑花的香有渗透力，有时候春天过去很久了，含笑花都谢尽了以后，铅笔上还留着春天时含笑的香味，使我在写字的时候有着欢喜的心情。正在出神的时候，听到老人说这百年的含笑开得和他第一次开时一样的香。我如果能像他一样百年之后也能含笑归土就好了。我说阿伯，这有什么问题，你一定可以含笑归土的。老人笑了，笑得就好像一朵含笑花那么洁白纯真，散发着香气。看着老人，我心里这样想着，不管生命的历程变成怎么样，我们每天每天都要含笑开放，让香气飘扬啊。